狂，同时它又很冷静，它是一个很狂野，同时它又很精准、很精细的一个 Lamborghini。Lamborghini Huracan 的继承车款 Lamborghini Temerario 已经准备要生产，准备要上路。所以我们这一次来到葡萄牙试驾的 Lamborghini Temerario 呢，它已经是一个 production car， 而不是像之前的 prototype， 就是现在试驾的就是客户们会拿得到的车子。那我相信自从去年8月 Lamborghini Temerario 发布以来啊，在网上大家对它最多的疑问啊，不管是它的客户、它的车主群，大家最关心的就是这一次的 Lamborghini Temerario 呢，它已经不再使用 Lamborghini 过去10年引以为傲的这个 V10 引擎，5.2 力车 V10 的自然进气引擎，而首次采用了 Turbo。注意啊，是首次，因为这个 Lamborghini Temerario 呢是 Lamborghini 史上第一款 Turbo 引擎的 Supercar。那 Urus 是一个 Super SUV， 它不算是 Supercar 的这个 category。那 Temerario 的后轴有一个 4.0 力车 V8 Twin Turbo 引擎，搭配 8DCT 的双离合器变速箱，然后在引擎跟变速箱之间有一个电动马达，另外还有2个电动马达用来驱动前轴，所以一共有3个电动马达，再配合中间的 3.8 kWh 锂离子电池，让它的 Front EXO 提供299个 PS， 所以它可以成为前轮驱动。当然是这个 4.0 力车 V8 Twin Turbo 引擎就能够提供800匹，加上它的混合动力系统之后，可以去到920个 PS， 0到100 2.7秒。所以 2.7秒的这个数字啊，基本上已经是比它的同价位的对手们都遥遥领先。但重点是，可能在过去10年之前啊，当车厂他们做到 2.7秒的时候，他们会一直去强调这个数字。但他们强调的就是10000个 RPM， 10,000 RPM。它虽然是没有了自然进气引擎，它虽然用 Turbo， 但是它一样可以给到你自然进气引擎的个性。但声音好不好听是过去这1年来大家的一个疑问，大家的一个问号。没有了 NA， 还会不会有那个长效声？所以这次我就说来到葡萄牙的 Estoril 赛道这边来亲身体验，来试驾这个 Lamborghini Temerario， 它已经在马来西亚发布，它的售价是从135万马币起，这个是 before tax and duty，before optional accessory。所以事不宜迟，我们就进入今天的正式影片，跟大家分享这个 Lamborghini Temerario 的真实感受是怎样子。Let's go。那前面20寸，后面21寸，标配 Custom 铸造轮圈，这个是 Force Wheel 锻造轮圈，黑色的卡钳，前面10个 piston， 后面4个 piston。有 Carbon Ceramic 碳陶瓷刹车盘，由 Bridgestone 耗时2年为 Temerario 量身打造的3款轮胎，日用型的 Potenza Sport 提供 RFT 防爆胎选择，还有赛道型的 Potenza Race 和冬季轮胎 Blizzak LM005。为 Lamborghini 量身打造的 Bridgestone 轮胎有一个专属的 Sidewall Marking， 就是这个 L 的符号。那值得一提的就是这个在意大利研发生产的 Potenza Race 呢，它主打耐磨、稳定和高效。像这个是全新的 Potenza Race， 这个是在 Estoril Circuit 跑了30圈之后的样子，它整体的磨耗少于 4%， 在业内是非常少见的。So Temerario 基于全铝合金的车架和铝合金车身打造，它的扭转刚度提升了超过20个 percent，也增加了 103% 的下压力，它的车身比 Huracan 加长186个 mm， 轴距比 Huracan 加长38个 mm。 在外观造型上呢，它采用了 Lamborghini 家族最新的设计语言，放大了6边形的元素。那在风水学上面呢，6边形圆融不带煞，长风聚气。源自日本的网络流行语6边形战士，就是用来形容那些能力均衡的选手。那我们这一次就有机会和设计师 Mitja Boker 坐在一起面对面交谈，他也谈到了 Temerario 是如何借鉴 Superbike 的元素，从它的一体式线条到裸露的机械感，向上扬起的排气管，所以整个 Temerario 的车尾会给人家一种4轮 Superbike 的霸气感。先回答部分观众的问题 ，Temerario 它是采用普通车门，不是 Scissor Door 剪刀门。OK， 上车。所以坐进来 Temerario 的车厢呢，就让我想起
就让我好奇说，跑车一定要豪华吗？跑车里面拥有豪华车的内饰，这个风潮，这个潮流是什么时候开始的？我们看1990年代的这种 sport car 这种 super car 都是以功能导向，内饰非常简单，可以用歌颂来形容。2000年代呢，他们就开始强调舒适性，那种 S-Class 7 Series 的那一种舒适性，然后再过了10年到2010年的时候，他们开始讲科技他们开始给你荧幕，他们开始你知道吗？给你很多电子科技的东西，然后从2010年再多10年到2020年之后推出的跑车，全部都不会输给当今的那一种很潮流的车，你知道吗？就是那种 SUV， 给你大大个的荧幕，给你很多东西，所以每一个 brand 都不能够逃离这个趋势，因为他们的客户要求的东西越来越多。像这个 Lamborghini Temerario 也不例外，它这边就有一个12.3寸的电子仪表板，可以根据不同的驾驶模式切换它的这个东西。但是呢，它这边就是还保留了很多的实体按钮。当然 haptic 它是一个失败的东西啦，所以 Lamborghini 就继续保留，而且他们向来都是讲求 pilot feels like a pilot， 你知道吗？你是一个驾飞机的人，所以这种从你看它的刹车button这种拨杆等等，全部东西都是不能够没有掉的。我觉得这个 Lamborghini 至少能够坚持得住，不会说全部button都拿掉。OK， 有些车子可以全部button拿掉一个荧幕，这个我没有问题。But Lamborghini 不能够，因为你还是卖这个 DNA， 你卖你的个性，你卖你的品牌价值，就是这些东西，情感价值、情绪价值是 Lamborghini 一定要给到你。然后当然我们这一次也有听这个 Sonos Fable 分享，因为他们帮 Temerario 设计了一个750瓦7个 speakers 的高级音响系统。那原装呢就是什么都没有加的，那个是100瓦呀，那个就是很普通的啦。而且它还有这个 Vision Pack， 你可以用手机的 App 去 Connect， 可以看 Dashcam built in 的 Dashcam 几个 Dashcam。还有这个 Unica 的 apps， 你可以下赛道等等去 track 等等。所以这个 Lamborghini Temerario 呢，它已经是比 IT 车，它已经是比很多电动车还要电动车。OK， 他们在默默背后做了很多为车子量身打造的一些 software、一些软体的系统。但是因为它是一个，你知道吗？它是一个 track car， 它是一个下赛道去挑战圈速的一台车子，所以可能这些科技东西不是最应该在影片里面去强调的。不过我也是要跟大家讲，因为这个车子的科技感等等满满，它不会输给 Porsche。OK， 在同一个雨伞底下，Lamborghini 它已经不是以前的 Lamborghini， 高松什么都没有，它什么都有，你想得到的，你想不到的，它都给到你。OK， 我觉得跟 compared to Huracan 就是头部空间多很多，腿部空间多很多，你这样子做没有问题。可是当你戴 helmet 像我刚才在赛道上面戴着头盔，哇，你戴着头盔每次都会敲到，所以现在这个你戴了头盔头部还有活动空间，腿部也还有，所以我觉得就这个地方这些 button 可以 control 的东西，全部东西都是有满满的 Lamborghini 的这个 DNA。Alright， so早上已经叫了4圈 Standard 版本的 Temerario， 现在这个就是 Allegerita， 轻了超过25公斤，多了67% 的下压力的一个轻量化的版本，所以我们现在就换上了 Potenza Race 轮胎，因为刚才那个我觉得还有进步的空间尤其当车子在激烈过弯的时候 ，Potenza Sport 好像没有办法去怎么讲提供你更快的圈速，所以我们现在就用 Potenza Race。我觉得 Temerario， 这真的是一台非常非常非常好操控的车子，真的是游刃有余。你看，我来之前我就心想，哇，1690公斤起的这个杆重驾驶起来的时候会不会真的是不像以前那么轻不过你完全 feel 不到那个重量，8-9千 RPM 随随便便可以去到10000个 RPM。尤其那个引擎声浪可能从画面上，从这个收音上，你会觉得哇，好像是 V10 比较好听，可是没有。你坐在驾驶座上面你感受到那个 flat pan crankshaft 的那个震动的频率它会导入到车厢里面。那为什么要强调 flat plan？ 因为 Lamborghini 过去几乎没有使用过 flat plan 平面曲轴，它的 V10 和 V12 都是 cross plan 十字曲轴，能够产生浑厚低沉的声浪。而 flat plan 的点火顺序1537482 6会让声音的频率听起来比较高、比较
较干脆，比较尖锐，也比较刺耳，它更像是赛车的引擎。当然啦，Flat Plan 伴随而来的就是引擎的震动非常大，在低转的时候特别明显，它会大大的影响乘坐的舒适性。而且在低速的时候它的声音听起来就好像一个 4 cylinder， 因为镁缸的点火间隔固定在180度，好像2个直列4缸同时在运作。所以我相信对大部分的听众来说，Huracan的 V10 听起来豪爽。听起来更加的凶狠。但问题来了，既然 Crossplane 更好听，为什么 Temerario 不要用像 Urus 这样子的 Crossplane V8？ 因为 Temerario 是 Huracan 的升华，它要用来挑战 Ferrari， 它用来挑战 McLaren， 而不是低车身的双门 Urus。它要加 Turbo， 但是 Turbo 会吃掉引擎声浪，而 Flat Plane 可以用高频来补回声浪，但 Flat Plane 在低转的时候扭力弱，震动又太大，而 PHEV 的电动马达又可以弥补掉 Flat Plane 的不足，所以 Flat Plane、Turbo 跟 PHEV 这多项技术的叠加，让 Temerario 在符合排放法规的前提下，达到了前所未有的10000个 RPM， 前无古人。920个 PS， 让它傲视群雄。而且当你在过弯的时候，你看，这是一个急的 corner brake by， 这个 torque vectoring 真的是一流。它的车子比 Huracan 长，但是你驾起来觉得比 Huracan 灵活，比 Huracan 还要灵巧。而且重点是源源不绝的动力。Oh my gosh！All-wheel drive， 前轴有这个摩托去摆动它。你看，我们现在就去到大直路，来看一下它可以去到多远。Go！ 255 brake， 哇，这个 Potenza Race 轮胎给很多。哇，那个 downshift， 进。不会累，不会喘，不会犹豫。Oh my gosh！ 而且它的刹车的 timing 非常的准。这个整个大脑最强大脑这个电脑系统去帮它 calibrate。哇！它是一台很疯狂，同时它又很冷静，它是一个很狂野，同时它又很精准、很精细的一个 Lamborghini。Oh my god！ 整个 power delivery， 车身的 weight distribution 另外一个 level。这个 Temerario，Oh my god！ 好像开挂了这样的嘛。哇，一种很难去形容的一种表现。它有提供多达16种驾驶模式，你知道吗？一点点就跑过slide。有些人针对驾驶模式，有些人会比较喜欢很容易 oversteer 的车，但我自己 personally 我会觉得车子要比较 well control 的车，把这个 Temerario 刚刚好，它给你玩，它给你甩，它给你放肆，它同时让车子牢牢的固定在马路上面。Oh my god， 那个 downshift。那这一次呢 ，Lamborghini 就为 Temerario 增加了 Drift Mode 漂移模式，它提供了 Level 1、Level 2和 Level 3三个模式。就在 Instructor 的示范下，看起来非常轻松、干净利落，没有一丝多余的动作，看起来就是小菜一碟。但是当我们练习的时候事情就没有这么简单。首先 Temerario 是一台非常容易 oversteer 转向过度的车子，只要轻轻一脚油门，大力的摆，它就会飘起来。所以这个时候你必须要对车子有足够的信心，而且你也要对自己有信心。
所以这个信心它需要透过不断的练习来建立。off the power。不用 off shift， 要做7000转，8000、9000、1万转，1万转，10,000 RPM。如果就产品线上来讲，这个 Lamborghini Temerario 啊，它的对手应该要是Ferrari 的296 GTB 或者 McLaren Artura 那个3.0 力车 V6 Twin Turbo PHEV 的。可是因为它4轮驱动，而且它又是用4.0 力车 V8 Twin Turbo， 所以我在驾驶这个Lamborghini Temerario 的时候，我怎样都感觉它已经是 SF90 Stradale 那个等级，而且它0到100是 2.7 秒。极速是343 km/h， 这个完全不是它这个级别的车子应该要有的动力表现，所以他们叫 Fiore Classe。Lamborghini 他们是想要做的东西就是更加高级，然后更加稀有、更加上档次的东西，而且是技术。因为在过去 Lamborghini 一直都处于挨打的状态了，你知道吗？哇，人家有 Turbo、Twin Turbo， 然后又有 Hybrid， 然后他一直在玩 NA。NA非常的好，但它不能够带着 Lamborghini 走下一个10年，你知道吗？NA 呀，你要知道很多 Lamborghini 的车主都会知道，它很好玩，声音很好听，可是它没有力。我讲它没有力，不是真的没有力，它非常有力，只是讲说它的扭力啊，低转的时候它的扭力、它的 power delivery 各方面不能够跟对手比。可是现在这个 Game Changer， 现在这个完全能够打包市面上相同价位的跑车，这个是我觉得 Lamborghini 做了一件非常强的一个产品。就在赛道上面试驾完了普通版的 Temerario 跟 Alleggerita 轻量化版本的 Temerario 之后呢，我的这个感受非常的深刻啊，就是说这台车子虽然账面上它是1690公斤起，听起来很重，但开起来一点都不重，它反而很灵敏，反而很灵巧。即便它的车厢的空间是比 Huracan 还要大，然后它的轴距也是比 Huracan 加长，整个车子更加的宽。但你开起来的时候啊，因为它有这个 EXO， 就是由电动马达驱动的前轴，而且它有很强大的 Torque Vectoring 系统，让你在过弯的时候，你可以比 Huracan 更加精准，而且出弯的时候，它整个车身的动态控制是做到非常的好。它跟 Huracan 的这个对比啊，我讲的是我最近才试驾的这个 Huracan Technica， 不是最早的那个 Huracan， 这个已经是 next level， 它是另外一个等级、另外一个级别的车子。而且你知道吗？一般上这种车子，通常 Turbo 车我们都会在5-6千 RPM 我们就 upshift， 但是工程师就鼓励我们在7000 RPM 以上才 upshift。所以7000到1万你知道吗？你试驾到 NA 的车子，都经常都是8000、9000转，8000、9000转，但是这个从8000到1万一下子就过。我觉得这个 Temerario 啊，它真的是。大家试驾完过后啊，刚才我们在讨论的时候，大家都在想，它已经不是 Huracan 那个级别的了，而且注意它是一个 4-wheel drive， 一个 all-wheel drive 的系统，它已经是比你知道吗？它的同级对手，你说像296 Artura 等等，再上一个 level， 再上一个档次，所以他们叫它 Fiore Classe， 就是怎么讲？在自己的一个领域里面，它已经是超越了这个级别、这个价位的车子能够给到你的东西。10年前啦，它的竞争对手们都已经从自然进气引擎进化到 Turbo 时代，所以 Turbo 时代已经你知道吗？随随便便就可以到700个牛车米的600多牛车米的，但是 Lamborghini 一直处于低转的时候扭力不够，然后在慢速的时候车子一直好像知道吗？要去不去，它比较 lazy， 它比较迟疑，比较迟钝这样子。那现在这个就是一个6边形战士，因为它有 Turbo 引擎低转高扭力的特性，但是它又有电动马达的这个去辅助去抵消掉涡轮迟滞的现象，所以你驾着一个 4.0 力车 V8 Twin Turbo 的车子，好像在驾着一个 NA， 它不只是好像，它还比原先的 NA 引擎更加的暴力，更加的疯狂。讲到疯狂，也就是 Temerario 这个名字的由来，它直译就是 reckless。因为你知道吗？过去 Lamborghini 的车子，他们的名字都是用这个西班牙斗牛来命名，所以一般上你说Huracan 还是在早之前的这个 Gallardo， 他们都算是一个名词，但 Temerario 是一个形容词，它不是一个名词。你看现在一台 Temerario 经过纯电的声音。
Full Electric， 因为它的前轴是电动马达的。OK， 虽然它的续航里程是大概不到10公里啦，6到10公里，但已经足够让你离开自己的家。当你在 start 车的时候，你不会吵到你的邻居等等。所以 see you in my next video， 就对one cut。OK， 7月底是葡萄牙里斯本一年当中最热的一个时候，最热的一个季节。但我觉得它现在是虽然阳光很大很热，但是这个风超级大，因为它可能靠近大西洋，你知道吗？那个风是我在西班牙、我在意大利、我在德国都没有遇过这样子的风。但它也很好，因为虽然很晒，可是这个风是冷风，所以我听葡萄牙人跟我说啊，这边的好处就是冬暖夏凉，在夏天的时候它有冷风吹，在冬天的时候它有暖风来。我觉得这个也是为什么很多欧洲人，特别是英国人特别喜欢葡萄牙的一个地方可能物价低，然后你知道吗？我们在这个 Estoril 赛道这边又是一个非常经典中等难度的一个赛道，全长是4公里，所以能够在这个季节来到这边试驾这么多颜色这么鲜艳的 Lamborghini Temerario， 真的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经验。那因为我今天早上一来的时候，我就看到了有蓝色、有绿色、有各种很鲜艳的颜色，但最后我就选了 Yellow， 就是黄色作为我的这集影片的封面照跟我的这个开场跟结尾的这个颜色，因为我记得我小时候，当我一想起 Lamborghini 的时候，它一定是黄色的，所以我觉得大家有机会真的可以在这个季节来葡萄牙 ，OK， 不要因为说它是夏天就不要在最热的时候来到葡萄牙。但有一个缺点就是这边超级多外国人，像我昨天下飞机的时候，我花了3个小时才通关，我人生中没有在 Custom stuck 这3个小时过的，我站在一个地方这样来回回拍3个小时。所以希望大家enjoy 今天这一期的 Lamborghini Temerario 的影片。等他来到马来西亚的时候，我如果有机会可以把它开上路或者开下车棒等等。不过我希望上路了，因为赛道体验大家已经感觉到了。所以这个车子是即将在不久后投产量产，然后它就会我觉得没有这么快啦，应该要在2026年才会交到马来西亚客户的手上这样子。所以如果你对这个车有兴趣的，欢迎你找 Lamborghini Kuala Lumpur。I see you in my next video. 就这完卡。I like to say that we created icons through the history and things which are still remaining today in the ideal car of a lot of people which grew up with those cars. We have 24% Europe, Middle East and Africa, and the Americans are covering 29%. If we look into the under 20,000 units out of the 80 billion are luxury cars. And here you see the distribution is very different. Only 7% in China instead of 13, 40% instead of 24, 37, and 60. And we are matching, these are the demonstrations of Lamborghini, almost exactly what is happening in the luxury. So it is very important to underline that we are living in a different world. It's a different approach, even though the Gold Maxim is the one also.